我想睡觉是不是？我需要睡觉是不是？我要怎么睡觉啊？完了，这游戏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，也不是完全不一样啊，太复杂了吧？松鼠，树枝，怎么突然没有音乐了？这样我很害怕我的杯子空了。哎呦！我一直按错是什么？是麦还是什么的吗？这可以拿来砍树吗？不行。哦，有入围。不是石头，我刚刚不是可以用捡的捡到吗？为什么现在只能用手打？我打到老去啊！哇，这个要2个啊！哎呦，好大声怎么我有技能点可以用了？是不是？哦，随便点。哦，直接给3点，这么 nice。升等，超级大声。哦，这是负重啊，再